摸牌靠的是手气，出牌靠的是技术。手气啊，我没有办法帮你，但是技术我可以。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英俊潇洒、风流倜傥、人见人爱、车见车爆胎的小陈。今天呢，小陈呢给大家带来这样的一副牌型，像这样的一副手牌，如果现在这个时间段是您来打这副牌的话，那不知道您会打掉哪一张牌呢？那么接下来呀，我们一起分析一下这副手牌。您呢可以在这个时间段把您想打的那张牌打在我们视频下方的评论区里面。好了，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正题。首先，我们先看一下万字牌这里。万字牌这里呢是稍稍的有点复杂因为它比较多。3个2万是我们一个按克成牌的一个牌型，对吧？那么7、7、8、9万这副牌型很简单，但是也很难。简单在什么程度呢？8、9万我们这样做一搭7万做一搭，这是很多人会选择的牌型。为什么呢？等下再说。正确打法呢，应该我们是7、8、9万搭在一起，7万做个单张，对吧？这是正确的组搭子的方法。而筒子这边4、5、6、7筒，这是一个中张的4连形的牌型。那这个牌型我们可以4、5、6筒成牌一搭，7筒单张，也可以5、6、7筒成牌，4筒单张都可以所以我们暂且把它7筒做个单张。那么条子这边比较关键了，是4、4、5条。4、4、5条呢是一个两面搭这么一个复合牌型，两面搭带对，对吧？它的可进的张数是比较好的，它呢可进的张数是3、4、6，3、4、6条3门牌的进张。那么这副牌我们现在已经拆解完了。那如果此时您打一张的话，您会打掉这张7筒吗？您会打掉这张7万吗？这两个问题仔细的思考一下。其实打7筒是不对的。为什么说打7筒是不对的呢？大家看一下我们打出7筒之后，筒子牌我们就没有进张了，一张都没有，因为它只是一个简简单单的顺子成牌，没有办法去进张。而不打这张7筒呢，我们再来看一下4、5、6筒顺子成牌，那么7筒单张，我们就需要用7筒去靠牌，组成我们第5大牌对吧？我们手里只有4大牌对吧？只有4大牌，就5大牌还缺一大。那么7筒单张用7筒去靠牌，7筒可靠的张数都有哪些？是5、6、7、8、9，对吧？5、6、7、8、9。那有人会说了，5、6、7、8、9不就5门吗？你自己还耗了2门。那如果这样呢？这样4筒就变成了一个单张。那4筒可靠的张数是什么？是2、3、4、5、62、3、4、5、6，也是5门。那5加5减2等于8门呢。这么一个小小的4连形有8门牌的进张，还要什么自行车？对吧？所以7筒我们不能打。那7筒不能打的情况下，那4筒也不能打，因为它们俩之间呢是相互关联的。都晓得吧？相互关联的。那7万呢？7万我们可以打吗？7万我们最好也是不要打。为什么？因为我们有更好的打法。7万并不是我们整手牌最好的打法，而这张5条才是。为什么说5条是呢？首先4条是我们手里唯一的一个对子目前为止唯一的一个对子。那在我们手牌里只有一个对子的时候，我们应该果断的选择把降头给确定下来。那么我现在就确定4条作为我们整手牌的一个
将牌。那4条做将牌的话，它周边的牌是不是就变成了一个废牌？是的，5条就是那一张废牌。打掉5条之后，我们整手牌首先将头确定下来了，而4、7筒他们两人之间的进张，我们也保留下来了，对吧？那有的朋友就会问了，7万，它不是废牌吗？7、8、9万已经成牌了，7万不是废牌了吗？大家看一下啊，我们7万在手里的话，如果还能再摸到一张7万的话，它是不是就能组成了一个对子？对不对？组成一个对子的情况下，那么我们这手牌8、9万和7万组成一搭，然后2个对子在手，怎么样我们都不怕。但是你把7万打出去之后，我们剩下的这个4条就只能够做将，所以这副手牌我们打掉5条就是最正确的打法。好了，那么今天的牌型呢就讲解到这里，您呢听明白了给我点个关注，点个赞，点关注不迷路。我是小陈，我们下期再见。